我请你们去喝秋天的第一杯奶茶，收拾收拾东西，咱出门。喝奶茶？对呀，咱在家自己做呗。自己做？算了吧，我看你们两个呀，最近挺辛苦的，休息一下。我们出去买啊，还方便。不辛苦，外面买还挺贵的。再说了，咱家啥软料都有。今天我就给你做6种口味的奶茶。哎呦，那我今天就喝你亲手做的？对，自己做既经济又实惠，多好啊！真不累啊？不累。那我秋天的第一杯奶茶就交给你了。老板，那家务就交给我吧。好，我现在就去做。妈。哎呦，回东北了。世博妈妈回东北之后呀，世博有点失落。今天我们给他做6种口味的奶茶，希望他能开开心心的。咱们先做奶茶的原料，我们先把茶叶用小火慢炒，炒至干爽，再加入白砂糖，炒至泛黄，再加入牛奶。被泼过太冷的雨滴和雪花，更坚持微笑要暖的像太阳。你比谁都还了解我，现在加入珍珠，再加入奶茶，珍珠奶茶已经做好了。现在开始做西柚茉莉冰茶。像从来没有试过往受过伤，还相信敢飞就有天空那样。我要在看得最远的地方，披第一道曙光在肩膀。被泼过太冷的雨滴和雪，再加入适量的糖浆。现在加入煮好的茉莉冰茶。有时候觉得我们很不一样，你能看见我看不到的地方。有时候又觉得我们很像，都爱仰起头不听命运的话。接下来我们开始做杨枝甘露。最远的地方，和你手舞足蹈了梦想。像从来没有试过往受过伤，还相信敢飞就有天空那样。我要在看得最远的地方。接下来我们做葡萄椰椰冰。被泼过太冷的雨滴和雪花，更坚持微笑要暖的像太阳。你比谁都还了解我，内心的渴望比表面来得多，所以当我跌断翅膀的时候，你不负我，但陪我学忍痛。我要去看的最远的地方，和你手舞足蹈了梦想。像从来没有试过往受过伤，还相信敢飞就有天空。最后我们做一个西瓜椰椰冰。我要在看得最远的地方，披第一道曙光在肩膀。被泼过太冷的雨滴和雪花，更坚持微笑要暖的像太阳。世博，喝奶茶啦！
秋姐，你真的做出来6种口味的奶茶，你也太厉害了。今天啊，就让你一次性喝个够，这喝哪个呢？哪个都行。那我随便挑一个。老板，好喝吗？太好喝了，我妈肯定爱喝。秋姐，你有没有觉得今天家里特空？哎，太太不在家啊，是有点安静。老板，你要不给阿姨打个视频？刚打了，视频里我妈笑得可开心了。阿姨肯定也想我们。对，太太啊，就是回东北待几天，待够了就回来了。知道了，这些奶茶看上去都让人高兴，你们2个也挑一杯。这个就行。我哪个都可以。今天呀，感谢秋姐为我们做秋天的